总统母亲病逝，享受93岁。总统马英九的母亲秦厚修昨天晚上6:16因肺部肿瘤并发呼吸衰竭病逝台北市万方医院，享受93岁。遗体随即送往台北市第二殡仪馆。马英九和夫人周美青在晚上7:55左右抵达第二殡仪馆，夫人不断痛哭拭泪，总统神情哀戚，眼眶泛红。马妈妈上个月2号住进万方医院，但院方昨早却不寻常地突然发声明，首度证实她是因肺部肿瘤并发急性感染住院，而且2年前已诊断出有肺部肿瘤，阻塞气道状况无法缓解，随时有心肺衰竭可能。马总统车队傍晚5:59到万方医院，马妈妈在马总统、钟美青和她的4个女儿陪伴下过世。马家已决定不设諮商委员会，不发讣文，不设灵堂，也婉谢各界花篮、花圈及奠仪，一切从简。马总统已取消未来3天行程，国民党中央表示深切哀悼，民进党中央和立委也都表示不舍。听到马妈妈病逝，她在北市新农路住家的邻居也感到很惊讶，我也蛮意外的，怎么过完年呢？还有邻居透露，马妈妈生前最爱到这里洗头，上个月住院前还先来整理头发，没想到再也没有回家了。董新闻 RIP 报道。